미니언 생성까지 30초 남았습니다. 草丛一蹲。 미니언들이 생성되었습니다. L V 一，等一下啊，三二一，出来，往右边走没有用，平A，平A，平A，三二一，闪现，真怂啊，真是有点怂，需要亏一手闪现。 哎，我寻思他能上来一下呢，他连上都不上来，他跟我一个闪现的距离，他都不往上走，这人。这波属于是预判他的走位，但是预判失败了。啊，预判一下。 他升了，他升不好杀啊。 不过我们也没亏啥，他没带闪现，我们就相当于没亏。赶紧升三，他是怎么升的级？不过换了可以接受，他也升了。 等个血瓶吧，等个血瓶啊，出门。哎，变形可以。 这卡牌不双杀了吗？哎，闪现了。 아군이 당했습니다. 其实刚才 W 不应该放的，浪费了我们80点蓝量，不够细了啊，不够细了。这波蛤蟆如果来，他就死了。但是蛤蟆没来，我是故意要让他用 E 来耗我们的血的，因为他只要 E 了。 他就没有逃跑技能了。走位逼他 Q，小走位逼他 Q，EA W 左 Q，A 接双 Q， 平 A， 往前跟，烟儿插眼，平 A 接 Q， 平 A EA 打他一套，哈的 Q 着急了，再稍微等一等就好了。 这英雄就一个点，就是不好杀，就一个关键点，不好杀。小E一声。
되었지. 적을 처치했습니다. 这波儿。 出了不合适，可以下边回家再出吧。他刚才交没交点烟？QE 打不溜。 等他烟儿，可以打。一 Q 转起来 ，A Q 再转，W。哎呀，我操！让他E走了，这个 E 闪现躲一下杀了，没操作好，真是没操作好啊。 我用 W 躲了也杀了，没操作好，操作有问题，反应确实是不行。 操作有问题怎么办？用意识来补呗。你想着点儿，他下边该怎么办？只能这个样子，要不然没办法。刚稳杀他的，没杀掉。 不知道下边他上线有没有大，他的大招没有好的那么快，下边他上线我们试试一波能不能打他啊！带手扫描，打不过了，还是依着我了。
打不过不打了吧，确实劣势有点大了，死了两波你就有点打不过了。네여러분이제시작이야모든상황에대비해不过对面 AP 挺多的，而且这耗着没起来，这把我们整个影魔刀就可以了。阿卡丽稍微有点肥，但也还好，也不是说线对不了。阿卡丽操作也就一般吧，其实我们自己的问题，前面优势都挺大的了，我一波一波塔下换他，他等级比我们少挺多，就是有一波没操作好，不加了。这种情况就不能一直拼了啊，就得慢慢来了，能不打咱就不打了。我来支援一波来，从这边走。我就问你长不长？追肯定是追不死，拉倒吧。这怎么还回头顶我？三项了，队友来有点慢。呀，这打野差三级，我天哪！这把得靠谁呢？这把队友也没有人起来呀，谁也没起来呀，没有起来的人儿。也就我们装备可能还能好一点，能不能飞卡牌？飞的，直接上了来。飞来，我操！我飞着来。你咋不往前飞呢？哟，盯了。
好牌，没中，漂亮，再来一下平 A， 没 Q 死。我说实话，兄弟，有点没秀过。75块，포탈이파괴되었습니다항상최고를치세요我直接闪一手，这右边咋这么多人呢？好顶，收波兵来。收波兵。赶紧大影魔刀，那不得有钱吗？没有钱收什么影魔刀啊？没有钱没办法出影魔刀。弯寒这刀乐死，薅着薅着，那看着薅着了，咋还能死？眼瞅着薅着过去了吗？真是。扫一下，塞拉斯不知道在不在。哦，呀，大影魔刀挺便宜啊，可以飞。等一下，卡牌到位置啊。小龙不要了，我们家也抢不了。现在打团基本上就是送卡牌，要飞
我们扫一个卡牌。我装一手。来。先杀的好的。来阿卡丽先走一下，他一技能空了。鸡蛋好晕好定死。三百会的大龙耗着死了，把刘头杀了。这直接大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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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不能不打龙，不打龙我们家输定了。给他了，基地给他了，不要了。为什么塞拉斯又有大招啊？爬着可不能死，先杀着刘，一个一个杀。不能打龙啊，这打龙必被抢啊，兄弟！先杀兰博，先杀兰博，先杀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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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打兰博。哎呀，大龙！哎呀，海妖，大龙没打下来。哦呦！两千多血，这兰博把大龙给打了，龙肯定是打不了，他们家兰博压我们家瞎了三四级，没法打。Q 我刚没拦，刚只够一个亿，没事，打得挺好。又一个一千，哎呀，哎呀，踹死了，这刘头杀不了。这人怎么一直刷屏啊？刷屏管一下。三条龙，这边有大龙，不行啊，下波费劲，守不住啊。现在我们得杀对面的阿卡丽跟蒿子，还得杀兰博，魔抗肯定是起来了。差一下，差一下，又是有沙漏啊！哎，漂亮 ADC， 不行了 ，ADC 的虚区已经不够了。别拆，你敢不敢不拆？你等我出来的。拜拜。